第32集。当请来塑像的高人之后，庄上的人不但不高兴，反而人人自危。至于为什么自危，这个和塑像之人的习惯有关系。这个人所塑的人像都是以真人为样子，这个当时叫抓神。被抓神可不是什么好事儿。每当塑神像开工的这一天，塑像的人就会早早的在村上转悠，日出前看到的第一个人就是他要抓的神。将来塑成的神像会和被抓神的那个人一样，塑像开光的那一天也就是被抓神之人的死期。虽然死了当神，可谁也没有见过成神之后什么样，所以没有谁想死，这就是庄上人人自危的原因。达官显贵请来塑像之人之后，说准了开工的日子。这一天庄上的人家家家户户关门，在出太阳之前绝不开门。话说庄上有一个漂亮的姑娘叫翠娘，翠娘从小心地善良，跟父亲学过医术，经常舍药救人，大家都说她是仙姑下凡。本来翠娘和别人一样怕被抓神，藏在家里不敢出去，这一天偏偏就遇上邻居得了疾病，需要一种草药。心地善良的翠娘看到邻居痛苦的样子，早就把抓神这事儿忘了，大清早的上山采药，路过村口的时候和一个陌生人错肩而过。那陌生人说了一句：踏破铁鞋无觅处，得来全不费功夫的话。翠娘急着上山采药，就没有放在心上，采药回来给邻居服用，邻居的病痊愈。而这时黄花观里的塑像正紧锣密鼓地进行着，塑神像的地方有人看着，谁也不准靠近。大家都议论纷纷，不知道黄花观里的神像是谁的样子。一晃一个月过去了，这天翠娘和纳鞋底的嫂子说：嫂子，我做了一个奇怪的梦，我梦见金甲天神下凡，他手里拿着一个敕令对我说，我3天后午时归位做黄花娘娘，你说这个梦奇怪吧？嫂子一听心里就是一紧，她忽然想起自己的小姑子1个月前去山中采药，莫非采药的时候被塑像的人抓去了神。想到这里赶紧去找自己的丈夫，丈夫一听也是大吃一惊，他们一起商议怎么办呢？到最后想到只要守住翠娘的魂魄就不会死，桃木能避鬼神，于是就砍了2根桃木棍，一人一根，准备3天后的午时守在门口，不让接翠娘的神鬼进屋，只要过了午时翠娘就没有事了。这时庄上的人传开了一件事儿，那就是3天后午时黄花观里的神像开光。这更让哥嫂相信自己的妹子就是那个被抓神的人。他们两个人没有敢对妹子说，怕自己的妹子害怕。3天后那一天艳阳如火，到了4时翠娘想去看神像开光，可是哥嫂不让出去，两个人一人拿着一根桃木棍守在门口，也不说为什么，两人一直守到5时。刚到5时忽然刮起了大风，接着雷声滚滚，哥嫂两个人更加害怕，用桃木棍挡在门口。这时忽然院子里有春月的声音，那个月声如同仙乐，两个人都非常的诧异。忽然翠娘从背后说：
哥哥嫂子，你们不用守了，我该走了。走之前，想和你们说说话。哥嫂大吃一惊，赶紧的回头看，只见翠娘身上穿着一件最好的衣裳，打扮得整整齐齐，坐在椅子之上，神态安详平和。哥哥看到这里，赶紧问翠娘说：妹子，你怎么了？哥哥，我已经被封为黄花娘娘，现在该归位了。你们听到的仙乐是接我归位的。嫂子一听，哇的一声就哭了出来。翠娘平静地对嫂子说：嫂子莫哭，生死对我来说是一个样的，这次我并不是真的死去，而是去当黄花观里的黄花娘娘。成神之后，我就可以护佑一方，保佑一方百姓。嫂子说：那也不如活着呀，活着可以天天见，死了就见不上了。这都是咱邻居害的你，你要不去山上采药，就不会被抓神了。翠娘笑笑说：嫂子，这不怪人家，我本来就是仙山教化的仙童，只因一时兴起犯了错误，被师父贬到人家，继续行善补过。如今我功德圆满，还被封为黄花娘娘，这是好事啊。哥哥嫂子不要伤心了，时辰到了，我该走了。说完之后，头一歪，就没有了气儿。这时，屋外的仙乐朝远方而去，大风停息，云开云散，太阳露出来，艳阳高照。哥嫂两个人这时什么也顾不得了，撒腿就往黄花观跑。因为黄花观里的神像开光，所以周围的人都来了。两个人费了九牛二虎之力进了黄花观的大殿，这时一块布缓缓地揭开，大殿顶上留的一块瓦没有扇，从上面射进一缕阳光，正好照在黄花娘娘的脸上。哥嫂一看神像，正是自己的妹子翠娘，两个人当时哇哇大哭。大家看到两人的样子就议论纷纷了，嫂子把事情说一遍，大家知道翠娘已经成了黄花娘娘。哥哥找那个塑像之人，被告知塑像之人早就走了。这样，黄花娘娘的名声就叫起来了。1987年的大殿已经破旧不堪了，但是每到黄花娘娘开光的这一天，午时的阳光就会透过缝隙照到黄花娘娘的脸上，周围的善男信女依旧虔诚地供奉着黄花娘娘，认为黄花娘娘会赐福给信奉的人。在黄花观里，大家商议着去给老道爷再弄一个水缸，他的那个水缸泡过死人，也不能再用了。我和二怪两个人在他住的地上翻腾，找丢在缝隙或僻静处的铜钱。道观年代久远，很多小孩都在道观里找到过铜钱。这时李道爷对我说：小东，你赶紧回去让你爹杀鸡，老爷我家的水缸不能用了，这两天没有饭吃，得到你家吃。我跟你说，我可不吃孬东西。这时我爹过来了，对李道爷说：道爷，您是小东的救命恩人，别说是吃两天，就是两年也在情理之中，我这就去杀鸡。李道爷又说了：我和小东说着玩的，这孩子算是和我老道有缘，你不要杀鸡了，找平常的饭就行。我在你家主要的是防止阴沉木棺材里的尸杀害人。
等杨麻子请了高人除掉水塘深处的那个尸煞，就不用在你家吃了。我爹赶紧再次谢礼道爷，说什么也要回家杀鸡，并且让我在这里等着，一会儿请李道爷到我家吃饭。太阳升起，巧儿姐的尸体已经装上排车了，有一头骡子拉去火化。像这样死的人算是少亡，不用大操大办，等火化回来找个地方埋了就行。我拽着道爷到了我家里，我家里的石灰都被左邻右舍的帮忙清理干净了。那时候邻里关系融洽，大伙帮完了忙也没有吃饭的，等李道爷一到都纷纷告别。我家的院子被石灰衬托得焕然一新，大锅烟筒冒着烟，院子里弥漫着炖鸡的味道，虽然不如现在的佐料多，只是加上点花椒之类的，但依然香气扑鼻，把我馋得口水直流。这是柴火锅炖鸡烧出的特有味道，现在想起来那个味道啊，依然让我口水直流啊。第33集。我爹把李道爷请到上座，然后拿出一瓶子兰陵二曲，在宋老头那里打来的酒不好意思拿出来。李道爷把我和涵涵叫到桌子旁坐着，我们两个看见香喷喷的鸡肉早就馋了，坐下就吃鸡肉。大黑虽然刚满院还走不稳，可以闻见鸡肉味儿，也歪歪扭扭的跑到桌子前。我偷偷的把一块鸡肉扔到桌子下给大黑吃，底锅炖出来的大公鸡吃起来非常的有嚼头，又辣又香，辣得我们头上冒热汗，可是越辣就越想吃。现在想想那些麻辣烫川菜流行都是取了一个辣字。我们这里有句俗语，要拉馋嚼子盐，大块的肉多加酱油和盐，炖出来的才香。等我多年之后成了中医，还一直在思考现在的那些养生和我们那时候的习惯为何完全挂不上钩呢？就说这盐，剩菜即使是在夏天也不会倒掉，而是放到夏顿吃。后来研究证明会产生亚硝酸盐，引起癌病。可那个时候我们吃菜上顿吃不完下一顿，癌症的概念那时候基本没有。小时候吃的是粗盐，冬天的时候会用盐腌上一大缸咸菜，春天的时候再用盐卤糊咸菜，一缸咸菜能吃上一年。记得那时候咸菜从缸里捞出来，只要一干就会有一大层的盐。咸菜占据了我童年对菜的记忆的一半，像香椿芽、韭菜花、萝卜豆子、辣疙瘩，这四样是标准的咸菜。可是放很长时间的亚硝酸盐肯定很高，不过那时候人都很健康。现在的生活好了，不吃了，反而周围的高血压、高血脂、癌病多了。说到底还是我们的生活习惯改变了，环境改变了，人的代谢少了，很多有毒的物质会寄居体内排不出去，这才是治病的关键。小时候大人是出大力流大汗，我们这些小孩也是不闲着，整天的流汗，多一些汗水生活会健康一些。李道爷和我爹喝着酒就聊到了水塘深处的那个尸煞。我爹说，道爷，您说水塘里的那个尸煞会不会再上来找小东啊？尸煞是绝对不敢上来了，
这一次尸煞的元神借着巧儿的尸体上来，没有想到被我们捉住了尸体。尸煞就是有十个胆，也不敢把自己的本身弄上来。像这种尸煞，一旦没有了本身，就成了无根之萍，到时候也就和普通的孤魂野鬼没有什么区别了。道爷，这样说来，小东就不会有事了？哎，这个我现在还说不准呢。尸煞虽然不敢来，但是尸煞的元神就难说了呀。尸煞的元神和鬼魂一样，来去无踪，害人无形，所以我这几天都会住在你们家，等麻子回来除掉了那尸煞，就算是绝了后患，到时候小东的这一劫才算过去。我爹点点头。吃过饭之后，李道爷让我爹按照方位贴朱砂符。大概下午的时候，去火化的人回来了，大街上传来哭声。这时有人请李道爷过去，李道爷到了那里，对着骨灰盒念了一阵子往生咒，然后由自家的几个老人抬着朝山上的松树林走去。小二的娘想跟着去，被人拉了回来。我们这里的规矩，少王不进祖林，一般都会埋到山上的那片松树林子里。我们小时候，山上的松树林是埋少王和夭折孩子的地方，那里白天都阴森森的，树林子里是一座座石塔和一座座荒冢，松树林是出了名的紧，别说是晚上，就是白天也有可能听见小孩哭。李道爷说过，人小鬼大，婴灵也有善恶，他尽量让善者投胎，消除怨气。黄花罐里的泥娃娃大多都是他招回来的。送走了巧儿，安慰了一会儿巧儿的娘，巧儿的爹请李道爷和我爹吃了一顿饭。快到晚上的时候，李道爷和我爹回来了。我家的屋是三间草屋，李道爷没有住的地方，我爹就给李道爷打了个地铺。早些年没啥讲究，吃住都非常的简单。弄好了之后，两个人就开始在那里说话了。我听不得他们说的话，就爬到床上睡觉。半夜的时候啊，我家的大黄又开始叫了。我赶紧一个翻身朝窗外看，看了一会儿什么都没有。这时听到李道爷和我爹正小声地说话，有他们两个人在，那尸煞肯定不敢进来。于是我就放心了，躺下用薄被子蒙着头继续睡觉。到了第二天的早上，我早早的起来，看见李道爷已经坐在那里了，就问李道爷那尸煞进来没有。李道爷说，昨天晚上尸煞没有敢进来，我没有猜错的话，尸煞的元神应该就躲在大门的西面，你们看看西面是不是有一片水湿过的痕迹。我赶紧跑过去看，果然在那里有一大片水湿的样子，像是有个浑身是水的人站过一样。我对李道爷的先见之明佩服得很呢。吃过饭到了中午，麻子大爷回来了，只见他背着一个口袋，口袋里散发着鱼腥味，在麻子大爷的背后跟着一个奇怪的人。只见那个人长得身子瘦小，狗油胡子扫帚眉，由于穿得少，前面的鸡胸把背心高高的撑起，后面背着一个小包袱，两个裤兜里鼓鼓囊囊的。最奇怪的是那双眼睛，呈玻璃一样的颜色，像是瞎子一样。我看到这里一下子愣住了，心想我大爷怎么会请来一个瞎子来出尸煞呢？我正想着，这时麻子大爷对我说，小东，赶紧的，叫三大爷。
你三大爷可给你买了好吃的。我虽然心里想着那个人是个瞎子，可是嘴上没有敢说。麻子大爷让我叫三大爷，我赶紧叫了声三大爷。这时那个人走过来捏捏我的脸说，二哥，这个人就是你的小侄子吧？果然有点和别的孩子不同。接着就笑着说，小东，来，这是三大爷给你买的好吃的。说完之后就给我从裤兜里掏出了糖块和瓜子儿，拿在手里对我说，把小背心兜起来，这些全给你。我一听赶紧兜起背心，一兜装得满满的。再看三大爷，我感觉三大爷眼睛不但不瞎，还特别的明亮，人也变得高大了，就连那个鸡胸看起来都无比的顺眼。我知道他就是麻子大爷请来的高人于老三。从他给我的瓜子的那时起呀，我就觉得他是一个高人。于老三捏着我的脸又夸了几句，就和麻子大爷说出笑笑朝我们家走去了。二怪涵涵和笑笑这时不知从哪里冒出来了，看着我的瓜子糖块要求评分。哎呀，没有办法，只好找个地方评分了。虽说是评分，两个小丫头虽然还不识数，可分东西的时候精明得很。到最后我和二怪两个人一份，他们两个小丫头一人一份，然后才高高兴兴地走。那时候大人教我们，大的得让着小的，这样分东西我觉得没有什么不公平。他们走了之后，我赶紧的回家，想看看麻子大爷那袋子里是什么东西。到了家里，看见李道爷和麻子大爷、于三大爷已经说上话了，口袋放在屋门口。我打开一看，一袋子腌制的咸鱼块，那时候这可是好东西。我家看样子生活要好一段时间了。听三个人商议怎么把尸煞弄出来，于三儿大爷说，这件事啊，你们看这么行不行？今天的天还不晚，我先下水塘看看那尸煞的阴沉木棺材怎么样，然后再想办法弄出来。我这一听当时心里就是一惊，于三大爷虽然只是第一次见面，可是他给我的第一印象就是少有的好人。